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Kenny 俊，今天是我们第一支 YouTube 影片喽，呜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今天我们要带大家到台北的淡水老街，那我们现在就去吧，Let's go，淡水。 到淡水了，我们现在要去淡水老街，就是像 Nine Market 一样 Old Street，那边有很多东西，但这边最有名的就是淡水阿给，待会也会带大家去吃。 还那么近干嘛？我们放我们从这边好了。你开始了吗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。一下。我们今天要吃这边花枝，哇很好吃，很好吃。老板娘就说好吃啊，表情，要说超好吃。就到这里喽。那我们点一份花枝烧。好啊，那麻烦你两百块喽。好，收您五百。好，还有三百块，我们现账，耐心等候。好，好，谢谢。 在这边都要现场等，谢谢。长太高了，螃蟹非常的酥脆，很好吃。然有另外一个就是花枝，嗯，我很喜欢这边。美你好烫哦。 刚炸出来的，超烫的。等一下，我们会去玩游戏。好吃啊！哇，好美哦，有夕阳哎、欸。 平常就可以到这边看夕阳。淡水，我来了。我来了。嗨起来，嗨起来，跟着我嗨起来。看这边，看这边。超多海鲜的。想不想吃吃看呢、啊？那边有青蛙，哎。青蛙，耶、yeah,！ 拜！我们现在再去找其他好吃的。的台湾的娃娃机。快快快，这边有游戏，我们快去玩这个，这我、個、玩这个。這個、大家来看。啊